以后开车想点杯咖啡啊，不用自己拿出手机操作了啊，看看朱广权是怎么做的。你好，风神。来啦！我要点3杯咖啡。点单，请稍等，为您找到以下品牌。第二个。接说自己。第二个。您找到以下门店。第一个。您找到了以下饮品。确定。您是要大杯冰少甜拿？您的订单信息如下：3杯大杯冰少甜拿铁。京西商务中心店为您准备，工作愉快。开车点咖啡一句话搞定，在东风风神 L8 车上啊，只需要一句，帮我点杯星巴克美式，车机系统啊就会通过内置的天元智仓 AI 助手，精准捕捉需求，语音操作，自动定位，到点取餐，全程无需掏手机。这个呢就是东风风神 L8 的 AI 无感支付黑科技。那这个呢，也是依托于支付宝车载助手的深度集成啊。那这一功能呢，也是在今天东风风神 L8 的预售发布会上面给我们展示的。东风风神 L8 呢，它是内置了 DeepSeek 和豆包的双 AI 大模型啊，提升语义的理解准确性，支持复杂指令的识别，还可以实现4音区的精准定位，避免后排乘客的指令被干扰。那科技就是要让生活更简单嘛。东风风神 L8 12.99万起的预售价，直接标配豪车5件套，后排15.6英寸的 2.5K 吸顶屏，孩子看动画片也不抢你手机啦。4.5升的冷暖箱，夏天冰可乐，冬天热牛奶。还有云柔大沙发的座椅，10层舒适性的叠层设计，搭配婴儿级的亲肤面料，还有小桌板秒变办公桌，19扬声器的 One OS 全景声，全家沉浸式开音乐会。那现在预售开启啊，还有各种权益，心动的朋友可以冲一波啦！东风风神 L8 呢是把30万级的豪车体验打入了12万级的市场，双 AI 大模型语音控全车，还有支付宝无感支付打通生活全场景。那央企品质就是让科技服务于生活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